一滴水。就是在最寒冷、最寒冷的阶段，明明可以要结冰的，可是那其中一滴水就是指他自己，周梦蝶自己，他不肯结不肯结冰。对，意思是说，我就算受到了再大再大的挫折，我也不会放弃我要追求的最高境界理想，就这个心态了。所以老师说他好喜欢这个句子，所以他一定要写。哦，眼睛，这个是直嘛？直就直，是眼睛笔直的往前，哦，不对，分目，心，然后下面目是不转直，睛，目，对，这样。好，啊，直到直高到处，高寒，高寒，最处，这是最，最上面是棉布啊，那这是耳朵，然后右手就是抓取敌人的左耳割下来，然后去这个地方交剑济功。最就是最后的收耳朵的地方，这样。那我们现在变成上面变成太阳，是不是太阳？它是一个房子，收耳朵的济功之处。对，所以它是底下是曲嘛，然后处它写成这样，我很喜欢这个处，绕过去，然后开始写雾，然后很多圈这样，这个地方最精彩，点下去之后，咔咔咔这很赞的。他那个转，然后由布的布的点在这儿，啊，布点在这儿，然后这是肯，很棒。由不肯结冰，你看这个结的这个细线，哦，对，超精彩的吧？对啊，还有这个多难呢、啊？而且它可能是这个线可以细到这个这个程度，没有办法。这边到那边哦，我喜欢这边这个，超难的好不好？这个没有办法事先安排，那个没有。对啊。这个都是要，就是前面已经开始有一点点了，那个有没有含的那个右边的直线，对，中间的一点直线，但是没有这个这么样极致，那个对，那个样子，这个极致，这个无法事先安排的。然后一滴水的开始就学董阳姿，重新把它刮得很湿很湿，就把它啪一下点下去，一滴水，这件超好，对，这件应该也算是笔法。境界，然后他的这种我们说的那种情感的移入，已经达到一个极高的一个状态，极好。